哎，小美回来过年了呀，今年赚了多少钱呀？照顾一下老同学呗。赚不到钱呀，老同学看你赚挺多啊，带带我呗。我都开上小车了，那你这些年在外面做些什么？在外面无所事事。你不是读大学去了吗？在哪里读来着？在学校读喽。那你学的是什么专业来的？看看我厂里有没有适合你干的。殡葬专业，要不我给你服务服务。当年你去读大学，现在看来有什么用呢？你看我初中就出去了，多有出息。看到你，我觉得我读书还是挺有用的。你看我这大金链子，十斤的黄金也不贵，就几千块。这看着不止这个价钱呀。我今天出来的着急，没带现金，你借我10000块钱呗，我去吃顿饭。你这么大的生意人，还得问我借钱吗？哎，小美，回来过年了呀，今年赚了多少钱呀？照顾一下老同学呗。没赚啥钱，还是那样，老同学有什么指教？我都开上小车了，那你这些年在外面做些什么？在外面无所事事。你不是读大学去了吗？在哪里读来着？在学校读喽。那你学的是什么专业来的？看看我厂里有没有适合你干的。殡葬专业，要不我给你服务服务。当年你去读大学，现在看来有什么用呢？你看我初中就出去了，多有出息。提倡我们读书，我们就应该读书呀。你看我这大金链子，十斤的黄金也不贵，就几千块。那你这大金链子扔水里不得浮起来？我今天出来的着急，没带现金，你借我10000块钱呗，我去吃顿饭。大过年的，我哪给得了你？清明再给你可以不？我来收红包了。祝姐姐越来越漂亮。宝姐，你在这里呀，新年快乐。堂哥新年快乐，爸爸妈妈新年快乐。
狗子辛苦了，新年快乐。舅舅和姑姑，你们在干什么？我来讨红包了。